本届金钟奖评审主委蓝祖蔚，他也是国内重量级的电影评论人。他集合30年的电影第一手观察，写成了一本书。包括导演李行、柯一正，还有作家小野，都出席了这场新书发表会。蓝祖蔚是台湾第一位出国采访国际影展的记者，同时也见证了当年台湾新浪潮电影的兴起。小野说，他的报道深入电影幕后，谈导演，谈编剧，记录下台湾电影很多珍贵的重要时刻。导演李行、柯一正、万人制片人徐立功、作家小野，台湾电影资深前辈台前坐一排，都是为了他，资深电影记者、影评人蓝祖蔚。蓝祖蔚1986年进入联合报做影剧记者，头一年负责坎城影展新闻。他靠着一本杂志、一本字典，及时赶出得奖名单报道，有图有文有细节，就像人在现场，开启他进军国际影展之路。他报道电影的时候，他不会只有讲明星的状况，哦，他反而会讲一些这个导演、编剧比较背后的一些东西，然后跟国际的连接。所以我觉得蓝祖蔚这种记者的出现，代表整个台湾那个时代开始改变。蓝祖蔚是台湾第一位5年内跑遍坎城、威尼斯、柏林影展和奥斯卡奖的记者。1989年，他在现场看着侯孝贤骑金狮；1993年，徐凤麟取坎城金棕榈，一路见证台湾电影的盛况。当我们的第一次就见证到了历史，那次的突如其来。那次的跟历史握手、跟敲门的那份感觉，最最难以忘怀。蓝祖蔚不止采访电影人，自己也在柯一正《我们的天空》、杨德昌《孤岭街少年杀人事件》客串演出，也曾经为公益短片当电影制片。后来做了制片，才知道你必须，从零到有，如何去张罗这一切的细节。有了这些实际的经验，你落笔写出来的文字。就更有深度，也更有温度。蓝祖蔚借文字述说他和电影的情缘，也正是台湾30年电影史。